管多可爱，睡觉一打呼噜就有踢他的冲动。打呼噜不仅吵别人，对自己身体也是慢性伤害。不忍心叫醒他，就安排这个茶吧。1盒30罐的酸枣仁桑叶佛手茶，1罐里有13味真材实料：酸枣仁、黑苦荞、桑叶、佛手、山楂、桑葚、茯苓、百合、甘草、莲子、决明子、大麦、胎菊，每一样原材都是纯手工挑选，平补平调，适合大部分体质。小罐泡起来方便快捷，适量热水冲泡即可，滋阴润肺，养胃生津，根本上对打呼噜进行调理。坚持喝，再不担心影响别人休息了。